会通赦免，毋通袂记。咱请小福德牧师。请阿姐来平安。1947，69年前，你若讲你是台湾人，人会记你一天是生咱的老母台湾上界凄惨的一天。一年365天对死做转来，欠长内大兼善良果毅的台湾人。历过西班牙、荷兰、远征、蒋介石等等外来政权，毋捌碰到遮尔啊粗残的政府。1945年战败，日本战败转去，咱台湾大大细细水衫穿的，咧迎接国军的祖国的军队来接收，无拍算抄袭不成。穿到破破烂烂，当顶鞋也轻轻锵锵，袂输咧倒烂的。惨啊！一个入门，抢的抢，接的接，毋是要来接收，是接收。即群土匪啊，转大了，蒋介石佮派台旗，所有中央甲地方的高层或者的主管，完全换做伊所对中国带过来。骹手当然无够，3支刀举来斗，开猪的猪刀，煮食的菜刀，佮剃头的剃头刀，外行的来管内行。世界上界丰富的土产，米、糖、盐，甲你收收咧送去上海，4万块换1块，物价一直三四。无甲2冬起450倍，等，如此这盘，讲袂了袂尽。你讲倒一个性地偌好，心肝袂记，这是骗人的。1947，227日天，发生专卫局派部学通一群人来到大稻埕延平北路天马地巷的门骹口。掠走私，伫遐来取摕兼糟蹋林公卖的事件，用枪头甲林公卖讲甲老伙老弟，兼大时17岁伫路边咧看路咧的陈文溪，这群众路胆不平，气死人啊！包围专卫局。这顿天，1947，228。这个群众烧招透早，空手扯棍哦，要找单义来理论。无拍算单义竟然用机关枪来对付这个手无寸铁的百姓，甚至宣布创世界纪录的概念。为着安尼，对1945到1947头尾无甲2冬所积聚伫心肝头。迄种的愤怒来爆发，愤怒的台湾的民众对台湾头变到台湾尾，袂收煞。但伊看毋是说一边假俄语，邀请地方的代表来讲和，上面偷偷啊敲电报予蒋介石，蒋介石竟然伫3月初9派第21师一个登陆。家人的码头，机关枪对台湾头扫到台湾尾，人掠厝贴，鸡仔鸟啊，睇甲无看食，喙讲是骨肉一领哩，甚至中间竟然用打牡丹来甲咱反台，迄种甚至弹入屁股的爆炸呢，伫身躯内底爆炸。迄是咧对付大只野兽的呢，有够粗残。甚至佫用烟线，甲你4、5个，甲你卷，甲你拼落海内底。
刷落去代志，一不做二不休，三不做皆完成。接触到清腔的运动，接触到当时台湾所有精英以真上的，咱嘉义地区陈澄波、朴主的张英忠、溪口的郭宗泰、东州的林玉平，以及潘国基等等，台湾人行到半搭。对1947-28代志发生，到1987，足足40多久，台湾的社会自闭，无人敢提起28。自闭的台湾，老一辈甲少年的讲，啊，着饭食较济咧，饭食好饱，穿好小饭，啊，婴仔书毋通插，上好哦，毋通去插政治，若无你会衰，啊，恁兜的人互你带衰。规个台湾的社会恐慌、冷漠，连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共款，念主主，咱长老教会伫28欠台湾40天的债。所以讲，这40天的内底，咱1972个国事声明，77个我们呼吁79个人权宣言，独独咱亏欠28。总是感谢对无创造的上帝，也是历史的主宰，人民苦闷的台湾。伫1987，就是228发生40年后，咱的上帝感动陈永明医师、陈南阳先生、李胜雄长老来组织228和平促进会。来甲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头一摆40天后头一摆公开举行对事礼拜，遐个家属知影欢喜甲，总是点点仔秘伫咧壁角的所在，跳落使。上时阵228和平促进会当时的政府提出5大要点：公开真相、道歉、赔偿、去纪念碑、纪念馆列做国定假日。对1987，迄阵的政府要打下，从4天后，一直到1992，李登辉做总统的时阵，这5项才陆续淡薄有一个交代。即马有国定假日，第二就是明仔载补假、纪念碑、纪念馆、赔偿、道歉等等的动作有做出来，总是真相了浮浮无言，交代无清楚。1987同迄个时阵，教会公报才头一摆来报228的事件。迄阵咱关路林牧师因爸爸林辉上师来做总编。为了安尼，我有写一首诗，就是咱的传传单下骹了一首诗：两头青骨心头痛，石头欠两受焦饼。草根别作断情音，紧留逢春吹又生。两头青骨，心人当会了。石头牵两，咱一般咧讲阿两牵石头无柄，有一个叫做阿石啊，这粒石头来牵咱的手，来弄咱的手，手交柄两个意思。打破灵王，迄个柄，草根别作断情音，有够粗残。总是感谢上帝，紧留逢春吹又生。感谢上帝，紧甲咱留着的，咱只物件落土烂，只求基友大家看100年69天。咱翻头若看倒转来，真正若无历史的主宰，咱的上帝，咱实在无才调对1987行到今仔日。会使讲上帝怜悯风风沙台湾。毋是靠咱人会到，是咱外顿独独上帝决定。上帝带咱行到什么款的今仔日？历史的主宰耶和华上帝，因带咱一代煞接一代，为着展现台湾人汉字的精神，台湾把来，新的台湾人的尊严，打出来，为家己找活路，228。提名美的台湾主权，黄将伟的台湾主权，
长老会3个宣言，东外人士比连岛地南用总统民选，控诉年的28手牵手，野百合、野草莓、龙中秋25万人打出来，反服贸太阳花50万人打出来，甚至反客家。你敢无发现？你敢无感觉？最近打出来年岁愈来愈少，愈来愈少咧。特别最近的太阳花，甲反客家，台湾的天竟然靠一群草莓族、低头族，20出头啊，15、16岁的少年家，甲咱退掉咧。这正正是拄则我所讲的，所以强调上帝牵台湾人的手，一路引带咱行到今日。所以也着神，也着人，因为旧年尾1128，新年头0116，邀我咱的上帝，借着台湾人家己的手，重新改条换代，来警告、教示、简单邀死仔人出轨，毋愿悔改的某一群人。人咧做，天咧唱，所以啊。有一寡代志吼，互上帝烦恼，互上帝烦恼。所以为着安尼，咱来学习赦免的道理。37年前，1979，台湾发生美丽岛事件，当时党外的人士受判刑内底，其中我上尊敬的林义雄律师会做务上清楚。因为过当年1980的228迄天，卫视调工要选即天啊，林义雄一家口啊死条命，老母甲3个宝贝查某囝，因兜门口24点钟，警察轮流伫遐固守。即劫的杀手竟然有在着，就去因兜，杀甲现死的3个，大汉查某囝范军拄7刀，加在一条命救倒转来。4年了后，林义雄出甲某囝带离开伤心的台湾，但是伊5年后，伊阁倒转来，因为知影伊无袂记得这是伊的根。无亲像偌济人偷讲台湾，一来一去国外伫遐咧笑。2000年，林义雄先生担当民进党的主席，帮站淡水边，开创台湾的历史，改良换代。但是伊无留落来的关系，伊随退落来。迄阵伊才59岁啦，一个使人烫伤肝尊敬的林记者，伊去创啥？伊去宜兰设立慈林基金会来孝养伊的老母，甚至来造就新的一代，毋通袂记得疼惜台湾父母山，咱的乡土。大汉查某囝范军，伊家己见证。迄阵才8、9岁，发生代志才8、9岁啦，但国校12年，有够粗残。2个双生仔小妹，幼稚园尔，安尼乡亲都拄会落。范进自从代志发生，就将家己关锁起来，也充满怨恨。伊甲家己讲我袂使流目屎，所以伊甲乡亲的面手记条条。伊讲有一天我大汉，我要绝对互我讲着，我绝对要投死，甲这个乡亲，总是感谢上帝。范进伫美国来接受基督教信仰来信主。上帝圣神进入伊的心内，养化伊公义的心。几若冬无过流目屎的范进开始哭，伊见证讲奇妙的代志发生，伊的心灵得到医治，伊开始对身体来赦免人，特别伊愿意来赦免害死伊的阿嬷，甲伊2个小妹的凶手。这正正就是宝贵基督教赦免的道理。伊讲伊靠家己无才调啦，咱所信的上帝，万定是创造的上帝，历史的主宰，搁较是互人告我的上帝。感谢主，告我的主，
互范真死去的心灵搁活起来。林范真，伊嫁互一个美国的少年家，上帝即马选出因3个囡仔，即个阿斗啊，即马是无厝，所以范真即马是无所有。有一工你若碰到二龙兄，你要叫无事讲啊。因兜是台北市信义路，即间发生命案的所在，无人敢活去，嘛免惊受，免惊有人会买。总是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来开放，互咱全台湾上下的教会基督徒来奉献。咱迄阵嘉义中会有江华港台，我迄阵是哪单？江华港台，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倾750万，甲即间无人敢较凶杀的现场买起来，死实的厝体来设立宣扬国外。甲下面的福音的殿堂，也就是1983年4月12日国华节所设立的义工教会，到今仔日已经36档。早起蔡英文伫遐咧讲，兄弟姊妹，即世间敢有啥物快乐，比赢过死实的关系较大个吗？耶稣对死过啊，连带互遐个爱慕大于心死的人。定心搁活起来，甚至类似亲像林庙的查某囝林焕君，学习耶稣伫十字架顶，下面定义是对个人讲，爸啊，下面因为因所做，因唔知，这就是向咱证明这个下面的道理。我毋对，照真理来讲，下面的基础是迄个犯错的人，伊就爱翻头，亲像耶稣你讲的迄个放毒囝的譬如。老爸下面是去放动囝有翻头转来，总是咱的信仰甲咱讲，罗马人书，我著伫罗马人书第5章第85个别，讲听世界人的上帝，伫当咱要做罪人的时阵，伫咱要咧爱演技的时阵，耶稣基督替咱来死，所以咱都要亲像咱的天父70个7摆，完全的听，下面的心必办法变。当然，遐有缘翻头的吼，互上帝去甲打掉，亲像顶年底的1月28，今年初的抗议一样，咱会通写面，总是咱毋通离日情。摩西历尽千辛万苦，才带以色列人对400当做奴才的家埃及离开。敢出到边啊？早咧，即群奴才啊气质带较重。上帝应允留你甲迄个地，即个迦南地，伫头前便咧长等。即群老仔当输着自由的空气，当输自由的空气无偌久若听，嘛当拄换离开埃及无几步，开始咧海产咧种菜。逐工都咧食玛纳，逐工都咧食烟炖，配白水，无滋无味。阮宁可转来埃及，伫遐嘛有鱼有肉，奴才叫我第一名。其实迦南地3脚步就够了。为着安尼，上帝互因伫旷野流离、受苦哩足足40天。请问，台湾人要阁继续受苦哩吗？咱台湾人要阁继续受苦哩吗？台湾人的有名甲以色列人有类似，头尾互人关400天。奴才啊，生嘛差无偌济，2000年有8当通当家做主，共款食好肥肥，叫我推推，结8个人钱。2008年头壳阁纯粹去用毒，安尼1万年阁8当，总是感谢历史的主宰阿爸爸上帝，人民苦闷的台湾，阁一遍牵台湾人的手，伫顶年1月28。顶个月抗议一中，阁一遍互咱机会。佛摩萨，台湾是生咱的老母，这是你我的根。咱祖先的父母伫遮，还是我较激动。佛摩萨已经袂堪你搁再一遍228，出来门毋是救世主。所以我们只不过是生咱的老母台湾的祖囝其中一个啦。
上帝伫处时处地，为台湾人避办服侍，咱会愈避难的。咱也为着新的政府祈祷，像对遮咱牧师，希望来祈祷。上时阵目睭爱三金加倍来督促，提醒新的政府坚决，甲派出美国，阮甲你参谋到水无流，一人一个台，国骂随人猜，因为我们的家早就不在山的那一边了啦。毋通搁倒转去2000甲2008，家己内底伫遐咧歹浪费台。啊是讲亲像最近八冬来，特别若甲派出边袂前见面，就先软一换。啊因兜讲拢准时，无遐代志，夫妇会顶来。好萨台湾已经袂堪去搁再一片二二八，咱犹原着督促新政府，二二八的真相。到单要有负责任，将心比心，就互69年来上爱参切，这228毋愿的受咱家属有一个交代。想看觅，骨中至亲无因无端，不明不白，一条宝贵的生命，安尼糟蹋零离死，花莲的张志龙一个到3个月。有诶到单吼，要一去不回，找无心思。这家属40冬来，不时闭点面皮头老目屎，毋敢有人知影伊是受难家属。起笑的起笑，离开信仰的离开信仰，要找上讨白，那你怎么将心比心？最近有一句话安尼讲，敢若有受害者的历史，毋是历史；无受害。敢若有受害者的历史，无加害者的历史，毋是历史。所以咱上时阵，就要下功夫来教育咱的事实，历史原底的面貌是啥？有尊严的台湾人，大大细细，男女老幼，都要记得这个历史的教育。最近真欢喜，少年时代共生音乐节，袂歹，已经第4档了。互228永远无搁再。伫佛摩萨台湾发生，这才是咱咧纪念228的意义甲目的。毋是干那以色列人，毋是干那台湾人，是全人类。所有全人类拢共款，带着一个永远医袂好的镜头，歹记忆啊，健忘，咱的台语叫做歹记忆，永远调工袂记你过去历史的教育。所以，为什么拄则圣经内面讲？为什么耶和华上帝爱以色列人来守10条诫？会大声先拼一句，互因讲：我是耶和华你的上帝，捌带你对埃及地、对做来路财拣出来的。无毋是爱因，嘛是爱你甲我。会记得，毋通袂记得，天父恩典真正大，以及记得历史的教育，愿咱会通写咧。毋通忘记。来，啊，你即位，请你先开咱的事实表，迄个遐去开图吼。啊，我念一句，你缀我念一句。第3页，能陀亲不心头明，石头天能受招兵，草芥袂毒断情形，今老黄春吹有声，同心来祈祷。将来上帝感谢你，甲阮的囡老调的，互阮无袂记记，通过这个笑脸，互阮3个做来拍拼，因为阮带使命，毋望228永远无搁再伫阮的乡土，佛摩萨台湾人心。伫面前祈祷感谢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